将帐篷平铺在地面，然后将打气筒和帐篷连接好。连接好后开始打气，打25到30下，稍微整理一下。然后根据硬度再打10下左右即可。打好后拧紧充气口，如需安装天幕，需将顶部挂上才可安装。拿出天幕杆拼接好，然后将天幕拉链拉在顶部两侧皆可。最后